同学，接下来我们的实验操作就会进行到如何用 NFC tag 来读取以及写入。那么在这个实验当中，同样的实验的准备器材有阿米巴板以及它的连接线，还有一台具有 NFC 功能的手机。那在这个实验当中，那么同时我们还必须要请各位同学再多准备一件事情，也就是你的手机，由于这时候要写入的是 NFC tag 的功能，那么所以你可能要在手机上载入一个 NFC 的 tool， 可以然后具备有写入 NFC 的这样功能的一个软体，那你才能可以进行这样的操作。好，那我们首先先来做程式的这个解读的部分。同样的，请各位同学点开 Arduino 的 IDE。那这次我们要开启的专案呢，是 example 底下的 store tag content 的这个档案，这个专案。那我们打开之后，就如同画面上所示。那我们一行一行来为大家来解说。在14行的部分，同样的，我们是这个首先引入的是 NFC tag 的标头档。那这样的话，我们可以成功的去使用 NFC 的 API 的功能。那么第15行，因为由于 NFC 的 tag 牵扯到 Flash Memory 的读取，所以有关于 Flash Memory 的 API， 我们要再引入15行的这个标头档，才能够成功的呼叫跟使用。那在17行的部分呢，我们会设置一个时间标签。那这个时间标签是用来记录前一次的最后一次的更新的时间标签。等一下我们再进一步解说这个要怎么用。好，那大家先不理会19行到第28行的部分，我们首先画面先移到了30行这个整个阿米巴的 setup 的硬体设置的部分。那首先我们应该来纵观的来看，第30行到41行里面就描述了现在我们整个阿米巴板在硬体设置上面需要做哪些动作。第一个，它需要先针对于上面的 Flash Memory 快取记忆体，然后快闪记忆体，然后做读取的动作。然后呢，在这个读取动作完成之后，在32行的地方，它就去判断我现在所读取到的这个记忆体的里面的 UID 是不是一个合法的读取。那么它这个合法的读取，如果是合法读取的话呢，它会做33行到34行的动作；如果不是合法读取的话呢，那么它就会告诉你说，我是要做下面这个动作。我们首先来看，如果它的 UID 并不是一个合法的话，那么它会做什么事情？它首先会在序列显示器上面印出来，告诉你说，我现在快闪记忆体里面的内容呢，并不是一个合法读取的这样子的一个内容，所以并不能让你能够成功读取它的内容，所以它想要把它 initialize 初始化成一个字串叫 Hello World。所以我们看到它在36行一旦显示完了这个通知讯息之后，然后呢告知讯息之后，它在37行它就利用我们前面教过的 NFC tag 点 append RTD test， 就是它这时候要附加的是一个纯文字的讯息 Hello World 到 NFC 的这个 tag 里面去。好，那这个是在我 Flash Memory 读取的内容资料并不是一个合法的情况之下。好，那相对的，在33行跟34行的部分，它就是代表的意思是说，在我的 Flash Memory 的内容，在我的快闪记忆体里面的内容是一个合法的部分情况之下，它首先现在序列显示器显示的一个资讯就是，它其实是一个合法的快闪记忆体的内容，然后并且它现在要将这个内容载入到 NFC 的 tag 里面去。好，那由于我这次的 NFC 的 tag 是要载入的是 Flash Memory 的内容，所以在34行的动作里面，它就不是直接的去附加一个内容，直接附加到 NFC 的 tag 里面去，而是它进行的是一个 memory 的 copy 的动作。那这个 memory copy 的动作呢，那也就是把我的 Flash Memory 里面的 buffer， 也就是缓冲区里面的资料内容，然后呢写入到前面 NFC tag 底下的点 NFC 底线 tag 点content 内容的意思，也就是它尝试着要把 Flash Memory 缓冲区里面的资讯内容，然后呢写入到 NFC tag 里面的那个内容区里面。那么后面是它这个要写入的大小，所以这个时候，那么它就要做好这个 memory copy 的准备，也就是它这时候先把 Flash Memory 内容搬进了这个 NFC tag content 里面。一旦完成了这个动作之后，那么我们的程式就会来到了第39行 NFC tag begin， 也就是正式的启动 NFC tag 的这个功能。
那它在启动这个功能之后，那么它就会成功的把刚才我们写入到 NFC Tag Content 里面的资讯，然后载入，所以你就可以透过你的手机来读取到这样子的一个内容了。好，那接下来再来看，在第14、13行的部分的 loop 部分，那做什么事情呢？它在不停的回旋的部分呢，就一直要去确定我们现在 NFC tag 里面的最后一次 update、最后一次更新的时间的标签，是不是有大于前一次的更新时间标签？那么这个意思代表是说，我是不是有任何 NFC tag 的更新的动作的产生？那如果有的话呢，它就会写在序列显示器上面先印出来，就说我的 NFC 内容呢已经被更新了，所以呢我要把这个内容，然后呢储存到 Flash 里面去。好，在第45行的地方所显示的意义在这边。好，那并且呢，那么就会把所谓的前一次的更新的时间标记改成现在最新的一次的时间标记，因为你要写入嘛。那写入之后，前一次的时间标记就替换成这一次的时间标记。那么，并且我们要实质的把它现在 NFC tag 里面的 NFC 底线 tag 底线 content 的内容搬到了 Flash Memory 的 buffer 里面去。这个动作跟刚才的动作恰恰好是相反。刚才我们在前面检查的是不是 Flash Memory 内容呢是合法的，所以是把 Flash Memory 的内容搬到 NFC tag 里面去。而这一次，由于我们的 NFC tag 里面内容有更新了，所以变成了反而是 NFC tag 的内容，然后呢要写入到 Flash Memory 里面去。好，所以一样的进行一个 Memory 的 copy 的动作，但方向是相反的。那同样的，做完这件事情动作之后，你的 Flash Memory 就要进行 update 更新的动作，它才可以知道，就是说我这个 buffer 在 Memory 的Flash Memory 的缓冲区里面的这个内容有成功的被更新到 Flash Memory 里面去。好，这个是在47行所做的这个动作。那在前面呢，第19行到第28行的部分呢，主要就是我们刚才所讲的，就是他要去检查现在呢这个 Flash Memory 的内容呢是不是一个合法的。那这个 Flash Memory 的内容是不是合法的？其实它牵扯到一些比较复杂的概念。不过在简单来讲，我们从画面上的这个范例 code 里面可以看得到，在第20行它注解了这个 UID 呢，它是一个2个位元组的 checksum 的一个检查盒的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内容，所以它可以用来检查现在快闪记忆体的内容是不是一个合法的一个状态。所以你看到第21行，然后第21行跟第24行的2个 if 条件句的检查，它非常的长。这两个条件句的检查，就是在检查它到底现在的 UID 内容是不是一个合法的使用。那么如果不是合法使用的情况之下，它就 return false。那相对来讲，那如果是合法的话，那就 return true。那这个部分的 UID 的这个合法性的说明就简单到这边。那我们接下来，那么在了解整个程式之后，我们就来进行编译跟烧录的动作。好的，编译完成了，接下来我们把程式码烧录到阿米巴板子上。好的，我们的烧录也完成了。好的，在我们成功的烧录完成之后，接下来我们就按下阿米巴板上面的 Reset 按键。好，大家这时候可以在画面上看到了，画面最下行显示了 NFC Reboot Success。接下来我们要进行回到手机的操作。在手机的操作上面呢，这个实验一开始跟大家解说的是，你需要在这个实验里面需要下载一个 NFC Tool 的这样的 APP 的软体。那以我的手机来说的话，那么我就下载了一个 NFC Tools 的这样子的一个软体，我们把它打开来。那在打开来之后呢，它会发现是，我其实它就有一个读取的这样子的一个画面。那么我们接下来就是用手机来读取这个 NFC 上 tag。好，那么我一旦读取画面读取到之后呢，你在荧幕上也看到了，它下面会写 NFC Reader Present， 也就是它以读卡机的方式，然后呢读取了这个就是手机以读卡机的方式读取到 NFC tag 的内容。而我们从画面上再往下滚动，你就看到它在最后一行的地方就写下了这个，它现在读取内容是 Hello Words。
好，这是读取的部分。那接下来，如果我们想要把这个 NFC tag 做复写的话，我们要怎么操作？所以这时候我们在点选的是 NFC Tool 底下第2个页面 Write 的功能。那在这个 Write 的功能里面呢，我们首先呢，在 Write 的功能里面，我们首先来 Add 一个 Record。那在 Add Record 里面呢，我们一样点选的是，我们选择的是写入一个文字档案。譬如说，我们今天想写入的是 Happy Amoeba。好，那么它就存在了一个文字记录。同样的，我再点选 Write， 也就是写入的这样子一个功能。这时候我的画面上手机画面上就提醒我要去感应这个 NFC tag， 我们来操作试试。好的，在操作完成之后，那么你会在我的手机上看见的是，它会显示一个 Write Complete 的一个画面。那么，并且呢，你会在序列显示器上面也看到了这样子同步的这样子的显示内容 NFC content has been updated, store content to flash。这个原因就是因为当我们重新的写入了一个 NFC tag 的档案之后，大家还记得吗？我们在 loop 的回圈里面不停地会去执行，去检查说现在是不是有新的内容被写入了，所以它的时间标记被更新了。一旦它的时间标记被更新之后，那么它就要把新的 NFC 的 tag 里面，然后要能够写入到 Flash Memory 里面去。而在写入 Flash Memory 之前，我们就在序列显示器上面显示了这一行，代表是说我的 NFC 的 content 的内容已经被更新了。那么我们成功的把它写入到 NFC 的这个 tag 里面去。那么同样的，我们这时候再来读取一次，我们再以手机再以读取模式来读取 NFC tag 上面的内容。好，各位，这时候在你们的手机上，应该在滚动到最下面 Read 模式之下，你会看到这次你读取到的文字内容就被更换成 Happy Amoeba 了。好，那以上呢，就是我们如何透过阿米巴来当成是一个 NFC tag 的读取以及写入的实验操作。